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马可。那这个欧领已经结束了，但欧领的凭证呢，它可以到9月27号都可以制作。那记得不要忘记了，就放在那边就没有做了。那我们现在就来制作一下。那因为我玩的时间相对比较少，所以凭证第一个是先换了纯白，第二个是我来换我的神秘的变身抽卡，然后还有神秘娃娃卡。那顺便的话，我就来分享一下，就是最近的感冒呢，还有就是肠胃炎的问题哈。那在前一阵子的话，大概流感真的是非常多，几乎是随便验随便中哦，几乎每一个都是流感。那近期一两个礼拜的话，大概很多都是发烧、喉咙痛、全身酸痛。那但是验出来流感跟 COVID-19 呢都是阴性的。所以，大概是这波感冒它的一些特色哈。第一个话，有些病人会说他好像是被车撞过了一样，哦，那这是真的疼痛感是非常的痛。那一般来讲，这个遇到的病人比较常见的症状，他发烧、疼痛，然后还有就是这些不舒服比较严重的症状，大概是前面的3天。那至于3天结束之后会怎样呢？大家会发现身边非常多感冒的人。那这些感冒的人呢，他其实前面痛完之后，他就开始一直咳嗽、流鼻水。那甚至有些人其实他不是流鼻水，那在检查的时候发现，其实他是有鼻水倒流的问题。哦，也就是说，他是会说，我躺下去的时候，感觉喉咙有异物感，好像有东西要流下来，然后让你好像咳嗽咳个不停。哦，那在这种状况呢，有些病人会自己先去药局买药，然后买咳嗽药来吃。可是会发现奇怪，吃咳嗽药怎么还是一直咳，一直咳，咳不停？那我的家人跟自己，其实我们也是一直咳啦。那我自己试验下来的结果，我会觉得说，这比较偏向是感冒过后的呼吸道敏感。也就是说，它会有一些鼻水倒流，没有往前面流，但是往后流，所以你会喉咙一直有异物感，想要咳嗽的状况。那这种状况呢，吃咳嗽药效果不好。我个人反而是觉得吃抗组织胺，也就是流鼻水的这些药，反而吃完之后，效果好像似乎是比较明显了一些些。因此，假如身边的人有这些问题的话，我是觉得可以试试看。好，那我们来点一下我们的饰品的部分。OK，好，这个先解锁。那至于呢，另外一个是最近也是很常见的，就是肠胃炎的部分。那就是很多人有上吐下泻的问题。那吐的话，其实还好，大部分都只是说想吐，觉得胃胀胀的。但是拉肚子呢，这次的拉肚子真的比较严重。有些人是水泻，像水一样，一天拉个好几次。那我个人呢，也有遇过病人跟自己啦，就是拉肚子真的是放个屁，然后就怎么就忽然就跑出来了，就放个屁，然后屁股湿湿的，然后那个水就真的跑出来。那这是在一开始比较严重的状况。那后面呢会发生什么事情？那在后面拉肚子大家会觉得其实好非常的多，然后好像忽然又正常了，可是过了一阵子，怎么又开始拉肚子？又拉了一次。但是又正常了所以也就是说，这一次的拉肚子、肠胃炎的症状呢，其实它是会一开始像水泻一样，后面会正常，然后又拉肚子，会一阵一阵的。那像在这种状况呢，我就会建议说，假如家里有益生菌的话，其实可以拿出来就是吃，那就替代身体里面的一些坏菌，让肠胃去做重新调整。那这就是最近的一些比较流行、常遇到的问题。第一个就是感冒、疼痛、咳嗽咳不停。那假如真的吃咳嗽药没有效，我反而会建议吃过敏药试试看。第二个是拉肚子呢，它会一下好一下不好。那这种状况，假如说已经水泄过去了，那变成糊糊的大便，那一下又正常的话，就是吃益生菌。那我们就分享到这里啦。今天抽卡没有抽到任何的好东西，但是至少我的饰品提升到3了。那虽然说整体来讲，我的数值当然以一般玩家来讲是还 OK 啦。那攻击力已经因为凭证加上去以后到了170，终于来到170。那防御率来到242，那魔防的部分呢也来到了300。那希望大家的数值都能够慢慢的提升。那我们就期待下次的改版啦。那我们就等下次再就是做我们的变身卡还有娃娃卡的合成，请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还有分享哦，谢谢。